单个乐音横向进行连接时，每两个音之间构成旋律音程，多个乐音则构建出了旋律线条的流动音响。有的时候，作曲家需要音乐音响在纵向上有所支撑，产生厚度感，于是在纵向上添加乐音，使音响丰满结实。由于添加乐音的方式不同，经过设计的音响在纵向上会出现不同的性格特征和色彩变化，因此声音组合形式的不同决定了音乐的表现内容。和弦的学习就是在学习不同音高的纵向组织关系。三个以上的乐音按照一定关系叠制起来发声，叫做和弦。和弦可以根据复杂程度由3至7个音构建而成。和弦是作品中多声部音乐音响的重要结构基础，对音乐表现、情境氛围和曲式结构有着非常大的影响。不同的和弦相互连接，叫做和声。和弦中的乐音可以按不同的音程关系结合，一般分为三度关系和非三度关系。哆、咪、嗦依次为三度关系，拉、哆、咪也依次为三度关系，嗦、西、来、发相邻乐音之间都为三度音程，咪、拉为四度，拉、哆为三度，因此为非三度关系结构。嗦、来为五度，来和咪为二度，也为非三度关系结构。哆、发为四度，发、嗦为二度，嗦与哆为四度，属于非三度叠制关系。在这次课程中，我们主要讲解最常见、使用最为广泛的三度音程叠制和弦。和弦的构成与三度音程关系紧密，两个三度音程叠制称之为三和弦。三个三度音程叠制在一起时构成七和弦。四个三度音程叠制时构成九和弦。五个三度音程叠制构成11和弦。六个三度音程叠制时形成13和弦。在和弦中，每一个和弦音都有自己特定的名字，建立和弦的基础音是根音，以上各音依次为三音、五音、七音、九音、11音和13音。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些和弦音的名字来历是指它与根音之间的音程关系，分别是三度、五度、七度、九度、11度、13度。和弦的表现形式有两种，一是旋律性的，在横向上依次先后发声，叫做分解和弦。一种是和声性的，和弦音在纵向上同时发声，叫做柱式和弦。在这首音乐中，钢琴使用了分解和弦来为大提琴伴奏，
音乐肢体具有连绵起伏的推动感，表现湖面水光灵动，涟漪微波，以此来衬托大提琴饰演的天鹅优雅高贵的气质。这首乐曲的柱式和弦音响丰厚，具有力量的凝聚感。这首乐曲高声部采用了柱式和弦快速点击的音响，造成紧密而有张力的音乐氛围。有时在音乐作品的创作实践中，作曲家为了表现不同的音乐形象，将和弦进行肢体上的形式变化，使音乐与音乐情境的形象更匹配融合。这首乐曲是肖邦的 A 小调圆舞曲，低音谱表上的伴奏声部就是采用了根音与两个叠制的和弦先后发生的肢体形式，音乐呈现出鲜明的三拍子律动韵律。对于和弦的结构，主要有两种方法进行拆解分析。第一种是以相邻两个音构成音程进行拆分，根音与三音，三音与五音，五音与七音，七音与九音等音程关系进行和弦结构的分析。第二种是以根音为起点，分别对根音与三音，根音与五音，根音与七音等音程关系进行和弦结构的分析。在大体了解了和弦应用于实际音乐作品中的情况以及和弦结构分析的方法之后，下面我们将从两个三度音程叠制构成的三和弦开始具体解析和弦内部结构与转位规律。